说界内竞争激烈，网友们都是心知肚明的。要论最出名的，大概就是虎牙黑公关与斗鱼之间的事情。早在很久之前，就有网友在某讨论平台曝光过一次虎牙黑公关的事件，曝光内容可以说是非常详细，一时间让众多网友都对虎牙直播怀疑不止。事件平息一段时间后，就在前几天，微博上一知名游戏博主就又曝光那虎牙的黑公关想抹黑斗鱼主播的行为，但理智的网友们并没有直接相信。直到虎牙昨日在微博上公布了一封民事诉讼，很多网友对虎牙如此着急跳出来的行为表示不能理解，都怀疑是虎牙着急洗白。众多吃瓜网友本以为事情就这样告一段落，但就在昨日，斗鱼直接在微博上针对此前发生的黑公关报告事件回怼虎牙，直言道让其连暨南大学和广东舆情研究中心一并告发好了。斗鱼此次发文也算是为自己长期以来遭受的黑公关事件的一个回应吧。前段时间由暨南大学、广东舆情大数据等研究基地发布的网络黑公关研究报告中，涉及到的斗鱼欠薪事件幕后推手一开始明确表明是虎牙，但短短两天后报告内容却遭改动，将幕后推手的虎牙换位了不明，还发表相关声明，遭到网友们的严重质疑。发生这样的变化，很多人都认为这是虎牙洗白自己的行为，纷纷唏嘘不已。揭发黑公关的人反倒自己就深陷黑公关事件，斗鱼正面回怼虎牙的行为受到了众多网友的支持，纷纷鼓掌点赞。